好了，有声音了啊！本来应该这周更新会员节目的，也没更新啊。原因也很简单，就是在玩这个 Codex，在玩这个 N8N 啊，还是很开心的。今天一上午把原来这个经常需要跑，就是搞得很复杂的一个流程给它简单化了啊。这个所以还是比较开心的。只是这些东西原来还是会跟大家做一些分享，但是现在还没想好是不是要分享这种东西出来。其实好多原来 N8N 的课程都是分享在会员频道里的啊，这个其实可以给大家瞅一眼啊。跑了一天还是跑了大半天吧。现在我的这个视频啊，这个出了叫什么以后呢？出了字幕以后，它就会帮我把这个视频的各种的什么博客呀，什么东西一把跑齐啊，这个还是很帅的，我自己感觉很开心啊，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吧。好啊，那么中药盒啊，这个后台视频还在上传过程中啊，还没有上传，还没处理完呢，对，慢慢处理着吧。然后啊，这周六呢，跟朋友吃饭啊，还是很开心的。这个我有一个朋友叫红哥，在 DC 啊，他呢跑回国内来过年来了，啊，跟他聊了聊。本来呢想录个节目，但是北京实在有点太冷啊。上次他来北京呢，我们是在室外录了个节目，这次呢说这个室外实在受不了，会感冒。对吧？室内的话又在饭馆啊，在什么这种地方又不太合适啊。一个是有背景音乐，还有一个是这个有一些这个，其实老板也不希望我们在里头录节目嘛，他有时候也会轰人，所以呢我们就没有录成节目。但是呢，红哥表示呢他在天津还是有地方的啊，所以我准备等他找好地方以后，开着车奔天津啊，找他和谭尼富去。刷几条视频出来，这还是比较有意思的事情吧。哎，今天怎么有20几个人了，没有人留言呢？这个好奇怪，一般大家都很踊跃的来开始留言了呀。难道是因为我今天没有发推，没有发这个什么吗？没有发 Discord 吗？不应该吧？来发一个去。转发推，好，然后 Discord，走。哎，这个眼镜紫了吧唧的，换一个。哎，啊，来了啊！欢迎这个调输入法呢，这还需要调输入法吗？这么奇怪的事情也有人干。好，继续装药盒。哎呀，困呢。所以下个礼拜如果能够去天津的话，那就可能这个春节期间就会有很多节目可以录制了啊，就可以去剪辑了。我们准备到时候搞一些话题，然后录几条视频出来刷一刷。第一次看直播啊，这个短视频看了很多次，好吧？这个我是最近在发短视频啊，就是我是每一条长视频会有2条短视频啊，然后呢，短视频反正也没有找到流量密码吧，每一次也就是个1000次播放，大概就这种水平。
就是把这个 YouTube 给的这个叫做什么呢？把 YouTube 给的基础流量跑完就没了。从好像有极个别能跑到1000几百次啊，但是基本上没有跑到过2000次，所以我的短视频呢就属于聊胜于无，但也无所谓了，反正这个我都是做完长视频以后就让 AI 说来给我看看什么地方适合剪短视频，对吧？它就会给我做一堆这个建议啊，然后我就在里边去挑2条去剪出来。所以还算是比较轻松愉快吧。然后这个再往后应该是装这个吧。好嘞，刚从天津回来，住了2天啊，没啥意思。有个8号蒸汽海鲜还不错，文化街冷清抑郁啊，这个就没办法了。天津其实蒸汽海鲜北京也有啊，这个但是我现在可能吃的东西有点不太灵了，感觉呢最近这个肠胃啊，就是只要是吃一些不太好消化的东西呢，就会难受很久。还是在家里待的时间太长了，我要这个天气稍微暖和一点啊，经常出去晃荡，不能老在家待着了。要不然这个想吃什么吃进去就难受好几天，这个受不了。这个 C Dance 2是不是没有免费试用，必须得花钱啊？这个我不知道，因为我是花了钱的，所以呢，他就直接给我用了。它呢，据说是有这种叫全参考型，就是你可以给他5张图片，然后呢，再给他一些动作呀或者什么这样的东西，然后写一个很长的提示词，他会把这个几张图片都给你凑在一块儿，然后折腾折腾，然后生成一个这个视频啊。这个因为我是刚才做了一条，我刚才做这条，我得看看它有没有报错啊，因为它里头是有音乐的。我瞅一眼，因为这种就是如果有音乐侵权了的话，它会很快就告诉你啊。但是现在也没说，所以我估计应该没什么事儿。它那音乐应该是自动生成的，对，没有限制啊，那还可以。它会自动生成音乐，自动做这个叫什么？自动做这个声音啊，这个还挺好玩的。关键还是要有东西可讲。我现在做视频呢，就想不出什么故事来。晚上好啊，晚上好。这个我看看还有什么？我最近在用 AI 写代码，一个产品经理终于不靠开发了啊，想开发什么开发什么，挺好的呀。我觉得呢，这个产品经理还是可以把问题说清楚的。对吧？就是，但是普通人其实你真面对这种 AI 开发工具，你很难把东西说清楚。而且现在呢，就是提出 Web Coding 的这个卡帕西呢，现在又说这个 Web Coding 已经过时了啊，这个流行了1年，对吧？现在呢又要搞这个叫做什么呢？叫做 AI 代理工程师啊，叫 Agentic Engineer 啊，要变成这种东西了。那这个后来我看了一下那个要求，还是挺复杂的。我现在在想，是不是要录一条视频，把这个 Agentic Engineer 的这个要求好好讲一讲。但是这一块呢，讲完了，我估计大家不爱看，因为太技术了，就是已经不够 Web 了。Web Coding 就是你还是要有氛围，很开心的。但是你一旦变成这个Agentic Engineer 以后的话，就会变成非常非常严肃的一套东西。实在是不行，我就把它录在这个会员频道里吧。但是今天实在是搞不动了啊，所以也对不起会员朋友们了。上周没更，这周也没更。原来是每周都能更一条会员，现在呢改成2周，然后今天又休息了啊。这个等看看吧，看看明后天，然后是不是能补吧。我个人总结，冬天要去南方晒太阳，对身心都有好处。北方城市的冬天感觉很不好。
但是南方有时候阴冷阴冷的，这个其实还不如在北方是靠暖气呢。讲啊，需要老范指明方向，但是这种内容怎么说呢？有点太枯燥了啊！就是我今天看了看总结，然后整个看完了以后，确实很有道理，人家讲的，但是这个实在是有点枯燥。我一般这种特别枯燥、这种费力不讨好的这种视频，我都扔在会员频道里。其实我也在思考，就是在现在这个状态里，这个程序到底应该怎么写，应该学哪些基础知识再去写程序。但是呢，这个技术发展实在太快，对吧？你可能过了不到1年，就是我们讲的东西就过时了，所以这就不太好搞了吧。晚上好啊，晚上好啊！我觉得现在真的是产品经理福音啊，会投流，会引导，会运营分析，这个搞定了。但是呢，你要想清楚一点，就是产品经理做的很多的这种项目啊，就是程序员比较熟悉的这些东西，其实你是搞不定的。等一下，100。7，对，170，导数，这个是等一下，60，导数，对，啊，继续，我看看啊，商业落地经验的个体，其实怎么说呢？这个你要知道，在前面有很多的币圈的人啊，就是他们也有钱的这些东西，然后找了个程序员啊，还不是说 Web Coding，他们找了个程序员给他们写了个系统就开始干活，但是最后呢，他们都被程序员坑了，就是从程序员偷偷流到后门里头，把钱给骗走了。所以你现在使用 Web Coding 写了程序以后呢，其实这些程序对于程序员来说基本上都在裸奔啊，你大概能够理解我说的意思了吧？啊，还有晚上好啊，来了点赞，欢迎。最近一直在用 CodeBuddy 啊，开发一个比较复杂的数据库应用，感觉还是非常吃力。CodeBuddy 是谁家的产品？满世界营销号都在说 AI 编程5分钟，但是真正做一个全功能的复杂应用，其实非常吃力啊，而且一个要能看懂 console 任务的提示，要对数据模型有感知、有判断，否则的话被 AI 牵着鼻子走。这个事儿是这样的，就是CodeBuddy 是不是国内的一个产品啊？我建议你就是，如果真的 Web Coding 的话，你就这个 Codex 啊，当然最好的是 Cloud Code 啊，Cloud Code、Codex 或者是 Open Code 啊，然后呢，Anti-Gravity 也是不错的啊，这个别用错工具了，用了一些比较奇怪的工具会很郁闷的。主要是做的都是
缝隙啊，大厂之下只有缝隙，比如死了吗？啊，死了吗？那肯定是个缝隙啊，但是，万一有哪个缝隙突然做大了呢，对吧？这就有机会。大项目确实吃力，我最近的项目稍微复杂了点，好几天了啊，产品需要好久啊，这个关键看你具体要做什么。南风应该去湛江，湛江是广东吗？反正我觉得长三角地区冬天都很痛苦啊，我在上海是过冬的啊，特别痛苦啊。腾讯的 CodeBuddy 没办法啊，像小程序用这个最方便，别费这劲，赶快整一套 Cloud Code 啊，这个 Cloud Code 干这玩意儿一点毛病没有。把木马写在网站上，让 AI 学，在家里坐等肉鸡上线，也可以啊。AI 看 AI 到底有多聪明，有多笨呗。来，你的车玻璃夏天是不是会很热？不知道啊，因为我还没开到过夏天呢。我这车11月份提的嘛，对吧？这个夏天有可能会很热啊，所以我准备夏天是不是整个帘儿把它盖住？有那种就是顶棚的帘儿。感觉元宝和豆包完全比不了啊！这个每天登录元宝就是领红包，哎，但是现在红包越来越少了。我这2天登上去都是5个红包，抽完了以后都不到1毛钱，所以我已经懒得上去了。我估计元宝也躺平了，这事儿就拉倒了，对吧？最后等到那个马化腾算账的时候，也怪不到咱们自己身上，被封了，那怎么办呢？我看到今天有一个小米汽车相关的案件，啊，还是挺神奇的。说有一哥们儿呢，也是个网红啊，100万大网红，然后给人做测评，测的是小米苏7还是小米预期，我忘了，可能是苏7吧，也许是预期，忘了啊，就是小米苏7，小米苏7跟这个极氪007还是极氪什么的一个车去对撞。然后呢，他这个案子呢，最后小米也没找他，啊，撞完了以后肯定说小米怎么不好怎么不好呗，小米也没找他，然后这个案子被公诉了，对吧？就是没有被告，啊，没有原告，是由这个检察院直接提起公诉了。然后呢，公诉的原因呢，也不是因为骂小米啊，而是因为什么呢？就是扭曲事实，他在这个。叫什么呢？在这个拍摄之前呢，先把小米汽车上面这个小电瓶给拆了，啊，或者就是把那个线给弄断了，然后呢，还用了一些这种剪辑拼接的镜头呢，说这个碰撞的效果不好啊，然后还说因为它里头小电瓶断线了嘛，啊，所以这个碰撞了以后，这个就是报警啊什么这个事情都就没有启动。对吧？那么这样的一个情况，他说我们就录了视频，然后号称是自己花了100万买了车，然后做了评测，啊，但其实呢里头等于是造谣了嘛，就是歪曲事实造谣了嘛，然后就直接被提起公诉。他这就很神奇，就是像以后呢，像这种事儿呢，就是公诉啊，就是你小米愿不愿意告无所谓，对吧？反正有人告，直接就把他给摁那儿了。这种呢，大概是要判刑啊，因为他一旦公诉了以后，就是走刑事了。元宝统共才5块钱啊，等千问的你现在就可以啊，千问可以去给你送奶茶呀，对吧？这个还是那个免费奶茶，就是他的红包嘛。
但是我也没有去领啊，因为毕竟家里也不怎么喝奶茶，上班的时候奶茶的消费是比较高的，现在呢基本上就没有什么奶茶消费了。模拟极限情况啊，这个模拟极限情况，像刚才咱们讲这案例，怎么说呢？就是你提前你跟人说我这是一个模拟极限情况，没毛病，对吧？但是呢，你这个偷偷的把这个线给人剪了，然后不告诉大家啊，然后号称说我这是一个公平评测，这就有点坑人了啊。小米1月份的销量是新势力之，我看看，新势力之首不应该吧？小米现在应该这个卖的很差了吧？我觉得，因为我昨天还去小米店里晃了一圈，基本上没什么人。我是被限制了吗？上不了公屏啊？没有，在这儿呢。你看，这不是看到了吗？传大难掉头啊！这个哪个传大呀？我这几天在玩 3D 打印啊，这个物理 AI 硬件的时代啊，3D 打印还是挺好玩的。就我是特别早玩过啊，但是后来就懒得折腾了。它那个耗材是用玉米还是用什么东西做的啊？玉米的某一个部位去做的啊，挺好玩的。但是3D 打印的东西很慢啊，而且东西出来了以后非常粗糙。这种事情属于公诉案件吗？这我觉得也是很奇怪啊，对吧？但它就是公诉，反正小米自己不告，就是我无所谓啊，你们反正需要取证，我就给你取证，然后取证完了我就不管了，所以它这个就很神奇。反正小米呢，车怎么样咱们就不说了啊，反正有人喜欢有人不喜欢，这无所谓，对吧？但是呢，这个他有一件事我还是觉得很好的啊，就是第一个出了事儿呢他就认，对吧？前2天不又着火了一个吗？啊，是在营口还是在哪儿烧了一辆啊？然后他就认啊，说是烧了啊，然后怎么烧的呢？是车里边放了一个什么易燃物啊，易燃物着了，但是呢，在整个燃烧的过程中呢，这个电池没着啊，就是我们车里的电池到最后才着啊，不是我们的事儿啊。他反正出什么事他就认，他不像别的车企似的，出任何事他不认啊。然后呢，这个四处删帖，小米就是说你们就说呗，反正哪着了我就认，对吧？然后该查查呗。然后呢，这个你需要告呢，我也不告啊。然后那个等着这个公诉啊，这就是他的玩法。就至少这个做派吧，还是让人喜欢的。我一直都不喝奶茶啊，还是等千问发现金吧。现金好像不多，它好像还有外卖吧？你待会儿等个外卖试试。我刚打字的都没显示，好吧？这个你看这不是来了吗？现在电车啊，哪家卖的最好？特斯拉好像，特斯拉肯定是在国内卖的最好的啊，比亚迪卖的最好，这个没什么好说的，因为它便宜啊。但是呢，这个就是20万往上的车，可能是特斯拉卖的最好吧。因为我具体我也没看啊，就是车这种东西呢，你没买的时候你天天关心，车买了呢，就是谁还天天看有什么新车呀？你不可能马上换它。因为雷某对湖北企业家产生的地域歧视了啊，还是有哪个这么遥遥领先啊？这个也没什么可地域歧视的。就是雷军呢，肯定也不是一个善茬啊，肯定没有那么好。但是呢，有些事儿呢是值得鼓励的啊。车造的好不好咱不知道啊。这个虽然我自己开着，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什么问题。哦，我昨天跑到人商场里头，用那个国电的那种慢充桩去试了一次，插上以后啊，当时
我那个车应该还有接近一多半的续航吧，大概还有个200接近300公里的续航啊。插上以后告诉人需要充9个小时，疯了。所以慢充桩我估计真的是充一晚上未必能把它充满那感觉。吃了顿饭，大概充了50多公里进去啊，这种车还是在慢充桩上基本上没法整。哎，我下次应该好好研究一下，是不是在那充了电就可以免停车费啊？这个我还没有仔细研究啊。而且我那个小米车的那个叫什么东西，叫即插即充，我一直没搞明白啊，都是每一次还得再扫码再充值，可麻烦了。然后这种事儿应该是车厂精明了，背后公关。这个他是怎么办呢？大家都公关了，都精明了，那就出来一个傻的呗。那雷军就傻呗。他就是说，反正每次着火了我都认，是吧？因为大家反正看见小米着火了他就报啊，就是赶快拍视频。他说他也不去删，就是反正着了我就认，认完了以后就把这个调查结果发出来啊，这次是哪儿着，那次是哪儿着了。他反正这几次着火的基本上都不是车的事儿，啊，都是你在车上放东西了，然后这个东西着了。今天啊，拿这个千问买了几瓶可乐，感叹一下现在这个 AI 购物的体验，面向的是不在乎高溢价被坑，也不在乎 AI 14.945响应的群体嘛。这个反正现在还是没有那么顺滑呗，慢慢会顺滑起来的。小米1月份3.9万啊，这个数据我看到了，但是说实话我不太相信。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现在他前面该交的车应该都交完了啊，现在新卖的车很难啊，基本上卖不掉。我不认为他现在新车卖的能够有这个华为啊或者什么其他这些车卖的好啊，所以我总觉得他这3.9万这里头有水分。现在3D 打印机不一样了啊，有些材料可以打出非常精密的结构，超过一般的模具钳工啊，而且材料很多啊，例如添加了碳纤维的尼龙的耐热和强度还是不错的。但你耐热了以后，你怎么把它弄上呢？因为我记得以前都是那个嘴儿是加热的，你耐热了，你怎么弄上去的？啊，而且是不是打印的精度越高，它就越慢啊？因为原来你等一层一层涂上去嘛，对吧？你现在打印精度高了以后，你得涂得很细了吧？但是因为我没怎么研究过新的东西啊，现在好像是国内在卖那个叫什么东西，叫桌面5轴加工中心啊。据说很多美国人买回去玩，说这玩意儿比那3D 打印机好玩多了。对吧？你可以把什么钢铁呀、铝块啊，或者是什么木材啊，都加在上面折腾，而且也不贵，好像我记得可能是5、6千人民币吧，还是万把块钱啊？5轴加工中心，然后这个带刀具带什么的，自动换刀，然后你只要把那个程序编好了，它就开始干活。我觉得这东西应该比3D 打印机好玩。代码混淆能解决问题吗？这个混淆它干嘛？何必呢？新势力主要是汽车补贴减半了，这个我就不太了解了啊。Cloud Code 买了1个月$200的服务，用起来太爽了，写代码的效率，这个起码提高了50倍。这个，但是呢，你还是能够提出正确的要求的，这个才能起来。雷军是偏执狂啊，个性使然，我对他的好感一点都没有了啊，不全是公关问题啊。雷军呢，其实也不能算偏执狂，他呢确实是有点，怎么说呢，就是你在他手底下干活很累的啊。但是呢，我不会对任何一个人说这个人完全是坏人啊，那个人完全是好人啊，这个人所有东西都是垃圾，这个是对于我来说是不会有的啊。
就是雷军这个人呢，没那么喜欢他啊，但是呢，也没那么歧视他就是了，啊，每个人都有好的一面，有坏的一面啊，这个才是，我看各种人的一个方向角度吧。包括华为啊，像任正非啊、什么余承东啊这些人，人家也有厉害的地方啊，对吧？你也得佩服啊，你也不能说啊，我讨厌华为，华为所有东西都是垃圾，这个就太偏执了啊。就是你在说别人是偏执狂的时候呢，你就想想，哎，我自己是不是偏执狂，对吧？我能不能接受这个雷军有一些地方做的还不错啊？或者说，哎，我能不能接受这个？比如说，我特别喜欢马斯克啊，马斯克有些地方做的很烂啊，能不能接受这种事情，对吧？如果你说，哎，我也能接受，那就无所谓了。五轴加工太会玩了啊！但他那玩意儿很小，就是搁在桌面上，大概我感觉能够有1米高，可能都不到没有1米高啊，反正一个小盒子。这个，但是我有一点很奇怪，就是我没太看懂，因为五轴加工中心是要求非常稳定的啊，正常应该是搁在地上，然后还得搞地锁什么的，你不稳的话，它这个转起来会有问题。但是人家那东西搁桌面上，我不知道它这个自稳是怎么做的。5个 Go 语言的后端项目啊，3条全部重写成 Rust 语言啊，太好用了，$200值了，好吧？这个现在确实有很多人在后台跑 Rust， 我 Rust 就没学啊，这个，但是我现在呢，使用各种的新的架构的时候，已经不再要求自己会这个架构了啊，这个。那个能拿来做鬼枪吗？这个就不知道了啊。这个说到做枪这个事儿，最近好像有一个小老板啊，给人做了1000多个螺母，然后被判定为这个叫什么呢？枪支配件啊，直接就判了4年刑。啊，他是什么故事呢？就是，我忘了是在广东还是好像是在广东啊。然后人家找他定啊，定的呢是玩具枪的螺母。啊，他就给人做了1000多个啊，1700多个吧。做完了以后呢，就被跨省追捕了啊，然后把他摁那儿了。他说：“我这就是玩具枪，我这没法上真枪。”他说：“你这可以上真枪。”他说：“你这个规格跟真枪一样的。”他说：“那你弄吧，你拿个真枪往上拧。”结果那警察当场就拧完了就拧不上，对吧？那个螺母特别粗糙，各种毛刺儿，各种那什么，根本拧不上。后来那警察说：“不行，你这东西就是能当真枪使啊。”然后虽然你做的这么粗糙啊，拧上以后会有各种问题啊，我现场也没拧上，但是呢，就是能当真枪使，所以我还是判了他4年。所以现在大家都在等他2审啊，这个说你们这个是不是有点过分了？其实呢，原因很简单，就是为什么一定要判他4年呢？因为他这是一个跨省的案子，这个案子上头呢判了啊，那你下头的呢必须要照着判。啊，如果说下头这没事了呢，那你上面这案子就有可能会被推翻。但是现在这事儿呢，已经引起民众的这种舆论了啊，所以后边应该有点骑虎难下了。Cloud 在新加坡卖300新币一个月，但是它真的比3个工资5000新币的新手程序员好用，这是肯定的，这是绝对的。那个龙虾是不是被夸大了？这个看到一个博主大谈和他的龙虾助理聊天的，很震撼啊！这个说很震撼，这个都属于夸大了，就别想这个。龙虾有它的能力范围啊！你如果现在觉得它很厉害的话，你就等着被坑就完了。龙虾是对蜂群 AI 的影响，这个也不算蜂群 AI 吧，现在离蜂群 AI 还差得很远。龙虾之所以大家觉得很厉害，是因为它后边最主流的跑的是 Cloud Opus 4.5，现在可能是 Cloud 4.6 Opus 了啊，所以这个本身的底层模型特别好，所以大家都觉得很厉害。现在大龙虾出来 ，Manos 是不是要凉了？
这个不太一样啊，就是龙虾做这种特别细致的活儿，可能还是会费点劲。但是像 Cowork 出来，就是Anthropic 的 Cloud Cowork 出来，确实是让什么 Manus 啊，还有让一堆 SaaS 公司就直接凉菜了啊。今天的视频就是讲这个的，明天早上大家可以看到啊，我还没上传呢，就是SaaS 软件股为什么暴跌啊，以及这个黄仁勋为什么说这个暴跌非常荒谬啊？到底是在说什么啊？今天就讲了这么个故事，看看还有什么啊？还有什么这个要聊的啊？聊完了以后我就要去上传视频，要干活去了。那点价格，即使不买数控的普通车床，也买不到靠谱的，即使在大国。所以这个我也很奇怪，因为我并没买那东西啊，我只是看到好多美国博主买回来去测评啊，测完了以后都号称好厉害好厉害啊，然后呢，我不知道啊，这个事儿我也不知道，虽然对机床还稍微的了解那么一点点吧，因为我妈原来是天津第一机床厂的，然后所以我原来就是只要是机床展我都会去看啊，就各种国际机床展，后来也就没什么兴趣了。所以这东西到底靠不靠谱，真不知道啊。我还借用 Cloud Code 把网络上开源的 Reality 传输协议用 Rust 复刻出来了。这种事儿，我现在担心，就感觉是这样啊，就是有 Cloud Code 这种东西以后呢，可能 CUDA 什么这种东西就都没有什么门槛了，对吧？这个，我今天在干一个什么事儿？我今天在用 Codex 去改我的 N8N 的这个流程，因为 N8N 的所有的流程都是那个 JSON 文件啊，我就把那个 JSON 文件搁一块儿，说来把这几个 JSON 文件给我合并成一个，咔就开干，干完了以后就开始提要求啊，干的还挺好，很爽。跨省有 KPI 的啊，我觉得也是啊，那个枪那案子，南通的是父子俩，福州还有个教练卖气瓶也出事，卖气瓶那个，他那个是怎么回事呢？就是气枪的那种气步枪还是气手枪的那个运动，对吧？他因为气瓶不够啊，训练的那个不够，他就自己想办法去倒腾那个玩意儿。他那个呢，就是卖气瓶那个，确实是有点擦边吧。有人说 Rust 能编译成功就不会有错啊，真的这么什么？我有点想试试。这个因为我现在没有什么后端需求，所以就懒得折腾它了啊。试用了呀，这个至于是不是第一，我就不知道了啊。大家可以看一下我刚发的那个短视频，就是用这个 CDance 2.0做的，就是我给了他张照片啊，然后说这个现在请让这个人坐在这儿，然后用 AI agent 写一个东西，处理完文件了以后，这个就直接被辞退了，然后抱着箱子走人啊，他就嘁哩咔嚓做了几个镜头就给我做出来了，还配了有音效和音乐，对吧？挺好玩的。15秒啊，大概花了我几十个点吧。我叔叔淘宝买了2只气的，也被跨省啊，花了60个啊，关了6个月。哎，这个东西反正在国内呢就别碰啊，这个再怎么好玩都别碰。这种事情都是因为警察放大危害啊，这个过度执法，为了升官发财。其实呢，也不是为了升官发财，就是为了钱啊。你把人摁进去以后呢，就等着你花钱去捞啊，你捞了呢，他就有一笔收入就给你放出来就完了。但是呢，总有一些人想硬刚啊，那这个事儿呢，他就没法整了。Rust 只要能编译成功，基本上不会有错啊。内存管理出问题的话，编译器直接就给你拦截了，不像 C++ 这个操作指针各种人为逻辑 bug， 好吧？这个回头看有机会学一学吧。刚看了河南这段时间失踪的人越来越多啊，特别是儿童和青少年，这个我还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啊，没有发现过这个事情。Cowork 本质是 skill 吗？还真不是啊，它其实 Cowork 的插件呢，它是有 skill、有 subagent、有 connect，就是有一堆这样的东西。
它最后是打包出来的，而且它那个 skill 都是它那个 plugin 都是开源的，对吧？你可以自己改。小扎用20亿买了这个 Manos， 估计肠子都悔青了。不用啊，咱妈救他了呀，咱把这生意给他按这儿了呀，对吧？跟他们没关系了，对吧？他只要说，哎，你这个有法律风险无法清除啊，我们就放弃收购不就完了吗？都不用给钱的。听说微软以后的驱动程序都要改 Rust 啊，据说是这样。他们不是说要用 Rust 把整个的那个 Windows 重写一遍吗？我对 To B 的理解是服务业啊 ，AI 前是这个服务加手工 ，AI 后是这个纯服务业。SaaS 暴跌的逻辑确实很奇怪，不奇怪。等我听我明天的故事。自己家做点简单零件肯定可以啊。我这几天用的要3万美元啊，而且机床要维护啊，费用不低。这个我觉得你可以看看啊，网上反正有一堆视频。这个，我真的是不太懂这个玩意儿啊，所以我也不知道这个东西到底好不好使。反正是一堆美国博主测完了以后说好使啊，当然他们也可能是哗众取宠啊，博流量，这事儿都有可能。我一个朋友才40来岁啊，每天都跳舞蹈，昨天晚上居然没了，完全看不出来啊，和他在一起的都没有看出来是肝癌晚期啊，这其实也挺好的。这个一把没了也没什么痛苦。你觉得现在重新做 YouTuber 还有必要吗？我也是中年失业，什么时候开始都不晚啊，开干吧。感谢打赏。改无人机飞上8000米拍云的，不是也抓了吗？你是这玩意儿不能改啊！就是无人机新规来了以后，我还一次都没飞过呢。字节的 API 文档太烂了啊 ，AI 都整不明白。哎，字节的 API 文档呢，确实是，它其实就是它火山云那套东西搞得很别扭啊。因为我是用过一段时间火山云的那个大模型，其实豆包1.6、豆包1.8都还挺好使，在国内的模型里算是好用的，但是它那玩意儿接起来实在是费劲。被跨省的话，第一步是报本地公安，如果被拖走，谁都救不回来，只能给钱，是这样的。就是在中国，就是人家就是为了钱，你就到那儿说，哎，你到底要多少钱啊？我们愿意给，对吧？然后找到这个合适的这个门路，把钱塞进去，人其实也就出来了。美军现在在搞一个集装箱啊，里面可以几乎自动3D 打印和机械手制造蜂群无人机啊，战场上一边用一边打造，哎，挺好的呀。这个是一个挺好的思路啊。我觉得他如果愿意买中国配件的话，可能今天华强北就能给他造出来。当然造完了以后，你说这个精度怎么样，咱们再说啊。但是我觉得这样，就是中国呢，你只要是愿意花钱啊，说我要高精度的，他们也愿意给你做出来。啊，你不能说我既要又要啊，我要便宜，然后又这个要这个好，这事儿那就只能等着咱们怎么去糊弄他了。改无人机，我只敢在不限制改的国家改啊，哥斯达黎加、巴西、阿根廷这些地方你随便改。啊，我觉得这个东西最好还是别瞎折腾。来也啊，这个我们这马上就要结束了，对吧？因为后边还有一堆的活没干呢。好啊，那大家下周工作愉快啊！下周还是一个工作周啊，然后到下周6就开始放假了。明天不直播啊，明天为什么要直播呢？所有云台都很烂啊，这是哪个云台啊？明天不直播啊，这个明天早晨8点半，北京时间8点半会放节目啊，就是我们都是每天早上起来8点半放节目。美股巨头们要砸6600亿，这就是做 Capex 呗 ，Capex 吧，应该这么念，6700亿，就是做各种资本支出嘛，那做呗。
所以他们都说要做呢，英伟达就涨了7.8%，对吧？那也就如此了呗。我其实挺好奇的，同样都是中国制造，玩具日本，玩具日厂就是好啊，但中厂就很丑。这个其实没什么，你在中国厂，你只要花够了钱，啊，而且你要告诉他你懂，都可以做出好东西来。比很多国家的 GDP 还多啊，那做呗，那怎么办呢？价格也都差不多啊，这个你千万别惦记价格差不多，这个玩意儿真的是一分钱一分货啊。中国没有钱砸 AI，有，中国各大厂都在砸，几个大厂都是上千亿的往里砸，这是上千亿人民币啊，要飞起来，这是什么东西？都是中国制造，但是日牌就比中牌的好啊。这个日牌之所以比中牌的好，是因为人家的标准是严格的，就是你跑到那儿去，他也要试探你说你懂不懂，对吧？他发现你不懂，他肯定糊弄你，对吧？他发现你很懂，然后你的要求特别严格的话，他就老老实实给你把东西做出来。所以这不是厂的问题，是你的问题，就是你没有提出正确的问题，那么他就只能给你一个垃圾的结果。好啊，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陪伴，再见。